妈，你们不要打都没打就说我走远了啊什么的，这个不要说好吗？不一定，实在打不过，对不对？实在打不过，那就不要打残酷模式了。妈的，搞毛啊！四个是吧？是我看一下啊。没空聊天了，牛仔先生。哎，干得干净利落点，出发，兄弟们。我是有何安排？慢点说，请讲，让这群小子见识一下人类的小发明。这什么？12号穿刺弹，听起来不错。我靠，那么猛！有何安排？要说什么？有何安排？是不是？不过他这个穿刺弹要准备的时间有点长啊。要说什么？开始行动。包在我身上，请讲。没有吗？慢点说。游击兵出动，听起来不错。要说什么？在我身上，有点猛，有点猛。你要荒废一整天吗？别瞒我。慢点说话。你要说什么？开始行动。有好东西要分享，吉米。你这个也是气。让我来试试这些手雷。这个还是蛮靠谱的，多少吧？攻击力200。别慢，请讲。啊，我怕。你要说什么？我怕那个呀。行动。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慢点说。包在我身上。我是刘和，别浪费我的时间。请讲。有话。什么事？我慢点说。你要说，请讲。游击兵出动，进攻。刘和，太有趣了。我怕我操作不过来，怎么办嘛？有什么好处？什么事？妈个蛋！多少300？你要说什么？慢点说。游击兵出动，也要荒废一整天。请讲，别浪费我的时间。何安排？什么事？开始行动。运动感应器超标了。Swan，能在进军前把炮塔架起来吗？我马上。哦，这简直就一箭穿心啊！这个穿的。包在我身上。那感觉有点难操作，就是。游击兵出动。我慢点说，没空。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听起来不错。你要狂飞一整天吗？请讲。开始行动。包在我身上。游击兵出动，有何安排？信号传入。我就忘了呀。Rana，能听到吗？能听到，将军，请讲。我的一些手下就困在附近，去救他们，他们会加入你。我已经忘了呀，这边有什么东西我都忘了呀。开始行动。我靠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包在我身上。你要说什么？请讲。我有什么安全说？什么事？有敌人，别把我惹。你要说什么？包在我身上。开始行动。什么事？请讲。那先救吧。我是个坏人。你要说什么？正中目标，有何安排？慢点说。不要浪费能量，就是。有何安排？你要哭？我有什么事？你不会知道。你要说什么？别把我惹。什么事？看，请讲。别浪费。慢点说，请讲。你要说什么？慢点说。好，先就是再说，先说。什么事？有何？整装待。慢点说。瑞娜，天哪，他们真是雪中送炭。是的，我能说什么呢？妈的，雪中送炭是你们好吗？有东西要修，我乐意效劳。要是去爬虫洞，我干不来。Swan，要是咱们不熟，我还以为你胖了。胖了，果然。我靠！别把我惹毛。请讲。游击兵有何安排？什么事？打你妹啊！这种包在我身上，差点死了！我靠！游击兵出动，听起来不错。什么东西啊？别把我惹毛。总感觉
就这样。什么事？要把马化腾关来。好歹为我是个坏人。这有点猛啊，这东西啊。不要急，不要急。什么事？游击兵出动，听起来不错。什么东西啊？包在我身上。游击兵出动，你不会？那是什么？哎！你会把他们搞熟的，来点儿。何必把我惹毛了？这样，开始行动。雷诺这个狙击枪简直就是一代入魂，感觉就是猛的一逼。在那儿放聚变装置，游击兵出动。牛仔先生，有何安排？你要说什么？我们得保护这个聚变装置，全面戒备，弟兄们。全面戒备呢？其中有一个要道，正好能让烈火贝蒂发挥作用。你想把它放在哪儿，老大？听起来不错。就这样。什么事？你这里啊，先放个再说呀。整装烂点。那你他妈上面来！开始行动。Nice。在我身上。没空聊天了，牛仔先生。什么事？什么事？我是个。都得死，就这样。让他们见识。别烦我，我是个科学。我随叫随。慢点说，请讲。你要说什么？哎，东西呢？慢点说。我这保护就可以了吧？聊天了，牛仔先生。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我和你请讲。我只要保护就可以了。听起来不错。你要慢点说。你要说什么？游击兵，什么事？开始行动。请讲，有何安排？别烦了，别烦了。你要说什么？请讲，什么事？要帮忙吗，长官？我随叫随到。慢点说，有何安排？我是个坏人。你要说什么？听起来还没好吗？慢点说，还有四十几秒，我干你娘啊！别浪费，你要给我什么？有何安排？包在我身上。这是啥东西啊？行动，请讲。慢点说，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待命者。我随叫随到。请讲，开始行动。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听从指令，但愿好好好好好，聚变完成完成，赶快离开这儿！也不难嘛，这东西啊，不是，是哥的操作太精妙了。好，这是第一枚，等三枚过后，枪体将被熔岩吞没。还有两枚是吧？听起来不错。哦，上帝，这些囚犯被关在这儿，还被感染了，他们没救了。一旦入魂吧，痛苦吧。Nice。听起来不错，游击兵出动，开始行动。游击兵出动。你要说什么？没有何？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。慢点说。是，请讲，你要说什么？包在我身上。那么多啊，泰克斯要靠你了。看，感染流，烧了他们。哦、你们这群丑怪，干掉他们。谁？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来吧。听起来不错。这下面肯定有不少丑八怪。我。我怎么办？请讲。我随叫随到。你要说什么？你跑不掉了。哎呦！我们得找个好地方躲起来，否则就要喂虫子了。这样别浪费我的时间。你要说什么？
等着你的命如何？什么事？开始行动。包在我身上。哎呦，痛痛痛痛痛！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你要说什么？还不错，听讲。哎，见了你如何开？游击兵出动。包在我身上。这有点猛，这有点猛。开始，真按点说。什么事？要说什么？不过你打哥的雷诺是没有意义的，哥雷诺还是有点硬的。200点血。开始行动。什么事？这什么东西啊？小心，是暴虫，别让他妈的都得死！别把我惹毛了。慢点说。听起来不错。我听讲。开始行动。信号传入中。包子。在吗，瑞娜？附近有另一支队伍的幸存者，找到并救出他们。待会儿再说。最后说的好像是救出他们。该死，我还以为是救他们出。伏兵就在后面。有毛用，来啊！什么东西吗？听讲，给他们点眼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这个他这种无所谓的，稳得很。这两个火兵稳得很。见到你们真好。前面的洞里都是虫子，千万小心。啊，虫子！没错。要说什么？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。如何安排？没动了。他们才刚刚开始，两个一起把他们打回去。快，快！不想被碾碎就快点走。好虫，你要说什么？别把我惹毛了。好吧，你要吗？哎呦哎呦哎呦！你浪费我，你要说什么？我使得很快，慢点说。开始行动，我听见。就这样，如何安排？这是我有什么？我靠！如何安排？别，小心身后更多的敌人来了。怎么办嘛？没空聊。你要说什么？开始行动。妈的，身后只能给你来一个。什么事？哎，身后一个一个可以了，一个可以了，一个可以。等着你的命令。慢点说。游击兵出动。听起来不错。你要说什么？再进来。一旦入魂，一旦入魂。铺天盖地的冲！我靠！没空了。什么事？就这样。安排安排。听讲。包在我。我打你妹的，那么多！去死去死！妈的，我下面凉快了一逼好吗？别浪费我的时间。那下面凉快的一逼，我靠，从来没有那么凉快过。我什么事？感觉内裤里面藏了一块冰，你说凉不凉快？开始行动，有何安排？蚁虫太迷人了，要是再能了解一些他们的生理结构就好了。我太了解他们了，一枪就能毙了他们。那其实并不是。你们两个闭嘴。和上次一样，守好外围，部署完毕前别让任何人靠近聚变装置。不要再说，先要帮忙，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。慢点说，先你要说什么？小命，等着你的命。请讲。哎呀，听起来什么事？走两分钟啊！我靠，听起来不错，开始行动。你要做什么？什么事？就是这样，慢点说。你要说什么？等着你的命讲。哦呦，毒爆有点猛，毒爆有点猛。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。请讲。好的，你了。什么事？开始行动。
弹入魂好吗？听起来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东西？骑兵出动。什么事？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包在我身上，请讲。乱来，请讲。慢点说，慢点说。什么事？游骑兵，慢点说。妈的，我都没时间。开始行动，别烦我。小王忙吗，长官？该死，地震了。不是地震，是雷兽。你要说什么？一旦入魂。慢点说。妈的，我快有点挡不住了，怎么办？要帮忙吗，长官？你要说什么？就这样，有何安排？需要伤员。什么事？有何安排？好，成功。炮台这有点肉啊，这个炮台有点猛。赶紧离开这鬼地方吧。我老是按错，我这个牛太猛了，我觉得。好，还有一个啊。再放一个聚变装置，虫子们就都熟了。全神贯注，弟兄们。开始行动。好，吉米。怎么有情况？哦，我找到了一点东西，但不会动。是虫卵还是幼虫？包在我身上，没空聊天了，牛仔先生，有何安排？你要说什么？游击兵出动！把 A 爆他卵！开始，请讲，有何安排？请讲，包在我身上。你知道吗？那些虫卵孵化的方式好像是在等着我们，很可能是另一只虫子在控制着他们。打爆你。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慢点说。请讲。什么事？要说什么？请讲。有何安排？不要急。呀，为什么还有两个？不管从那些蛋里蹦出什么来，我都会把他们打乱。你要说什么？听起来不错。游击兵出动。听起来不错。请讲。必须还是要那个。信号传入中。有。Rena， 前面还有一支处境危险的队伍，很重要，很重要。我靠！这边，帮帮我们！那我怎么帮你们？说什么？正中来。请讲。没空聊天了。我靠，还有！我烦你抓不着毛了。你要说什么？让请讲。都上帝啊！完蛋了，伙计，完蛋了！什么事？妈的，帮不了你们呀！我靠！出动，请讲。抓不着毛了。哎呦，帮不了你们，那么多兵在我身上。我还死了个美眉，我靠。开始行动。包在我身上。打杂家来了，这里我记得是部署聚变装置。这地方越来越不对劲儿。准备好了，牛仔先生，这东西爆炸前我们得跑得远远的。那是什么鬼东西？该死，他在产卵。我们得干掉他，不然绝不能把聚变装置丢在这儿。有何安排？别浪费我的时间。好吧，上台慢点。妈的，4000点血干掉他，哪有那么简单的事情？攻击多少？我靠，还是有点高。什么事？游击兵出动。听起来不错。包在我身上。在人里吗？好。啊！不要！我错了。他朝别的虫卵走过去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你
把我惹毛了。请讲。好的。盛装待发。请求和平。我随叫随到。按住这儿。什么事？包在我身上。开始。在这里吧，应该这次。我是个黄鱼。啊！妈的，老子一旦入魂！你怎么会做九河安排？什么事？九河安排？你要说什么？就这样？什么事？让他们见识一下我没空安点多。哎呦！开始。什么？死了？这样？啊，没死，没死，没死，他是复活的。游击兵出动。啊，这种不可能那么弱的，我死亡。请讲。游击兵。我靠！你要说什么事？哎，我打你妹呀、啊！包让他们解除核安排。你要说什么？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这怎么办嘛？开始行动。我是个坏人。就这样，雨冷。大概把我的形象安点多。好，雷诺又活了。妈，请讲。正中核安排。就这样。哦，好难打。没有生命迹象，他死了，杰姆。再不走就和他一样了。巨变反应开始了，老大，再不撤就来不及了。飞地会帮我们挡住他们。这个炮台实在太猛了，那么多狗。计划就是那样，泰克斯，赶快逃到撤离点，白痴！不要想太多，能跑则跑，我告诉你们，真的能跑则跑。想太多会有报应的，我告诉你们。听起来不错。这什么？跑路呢？快撤离，加快脚步，快快快！开始行动。我主要你要狂飞一整天。什么事？游击兵出动，听起来不错。我随你要说什么？没空聊天了，就快停下。开始行动。就这样，慢点说。游击兵出动，别拦我！干干干干干！我靠，沉默了。听起来不错。游击兵出动。我什么事？我是你要说什么？包在我身上。游击兵出动，进攻。请讲。哎，牛仔，不要死，不要死，不要死。包在我身上，有何安排？整装什么事？何安排？请讲。哦呦，哎，不要死，不要死，不要死，一个都不能死。妈的，开始，不抛弃，不放弃。快点跑路，快点跑路！什么事？你要说什么？我是听讲我有的。妈的，跟雷诺硬刚，你刚？开始行动。刚得过我？太有趣了！你要说什么？放个贝斯，靠你了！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！没什么比不要命的火拼更爽了。啊，说错了，贝蒂，贝蒂阿姨，你们不要再纠正了，好不好？看看那些崩塌的虫，名字都记错了。终于玩完了。哇哦，看来我们杀了不少虫子。我敢说，他们现在真的怕我们了。是怕你了。好吧，看看没了我们，他们干得如何？雷诺这把枪实在太帅了。好，那就是最后一关了，今天。
才能走啊，将军。不知道还能坚持多久。我带来了一件礼物。性命都压在这些外星垃圾上。泰凯斯，如果我孤注一掷，那早就完蛋了。这里危机四伏，相互支持才让我们走到今天。嘿，不知道是运气好还是傻人有傻命，我还从没见过像你们这样就能成功的。那东西可能是阻止刀锋女王的关键。想要成功，必须付出血汗的代价。经历了这么多，历尽艰辛与磨难，我明白了一件事：相互依靠才能完成这项任务，即使是付出生命的代价。Last game 了，最后一波，准备好了吗？早就好了。来吧，我们将拿下刀锋女王的首级，成为盖世英雄。缅斯克那老小子，以后也得对你说声谢谢。咱们可说明白了，泰克斯。要是这个神器能像 Valerian 说的那样，能把 Kerrigan 变回人，我要带他走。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，吉米。我知道你希望他能回来，但是他造了这么多的孽。其实要我说，有些人不值得再给他机会。我说了才算。这些年来，缅斯克把你形容成十恶不赦的人，但我看到的却是你在为那些曾经追捕你的人拼命。上脚架应该是你们的统治者。我只希望人民能自由的生活。同陌生的战友冲进沙场，并肩守护炮火下的阵地，这一切足以使那些诋毁你的言论不攻自破。很荣幸能和你并肩作战。十分感谢将军。沃菲尔德还是有点实力的。我们费了很大的劲儿才把这些东西收齐，收齐后却让我莫名其妙地感到恐惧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当我注视着他，感觉他能看穿我的心思。赶紧处理吧，免得夜长梦多。对，现在这神器是全宇宙最重要的武器，一定要好好利用。这破玩意儿要是有本说明书就好了，就咱这水平，很可能会把空间和时间弄得乱七八糟。别紧张，泰克斯，这不是科幻世界。好了，干吧。最后新闻还能点一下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今天是 UNM 悲伤的一天。我很遗憾地通知大家，昨晚 Donnie Wormlian 住进了 Koha 星球的帝国精神卫生中心。虽然我们现在不知道他精神失常的原因，但他当时只穿了一双袜子，而且传闻说他手里拿着 Mask 元首的宣言和一罐花生酱。希望你一切安好，当你早日康复。与此同时，我将暂时接手当你的工作，担任 UNN 的首席节目主持人。我是 Cat Lockwell。 哇哦耶、yeah! 哇哦，上吧。我对您的期望果然是正确的，Rayner指挥官。决战的时刻到了。
用神器化解刀锋女王的罪恶，结束这场杀戮。工程兵团正把塞尔纳格神器运往主巢群基地，我们要固守基地周围最后的防线。不过，对付刀锋女王的设备需要时间才能完成充能。根据莫比亚斯基金会的情报，虫群会受到神器脉冲辐射的吸引，设备一旦激活，所有附近的虫子都会疯狂地扑向它。现在我们不可能顶得住虫子的持续攻击。我们可以借助神器的力量，情报说神器能释放一种能量新星，可以杀光范围内的所有虫子。哇哦！不过使用后需要充能，要不就更简单了。你得手动激活神器的能量新星，好在这种亚因素的波动频率不会影响到人类。不管怎样，我都会发动一切可以发动的力量，将军。记住，凯瑞根还在那儿等着我们。我们忘得了吗？你们不要急，我先打一次看看啊。完了，最后一关了，心里有一点紧张。上了。空军会多一点是吧？你给我带来了 Zelnaga 神器，真是谢谢你，省得我亲自去找了。警报，大批异虫袭来。哈，我们对付不了那么多，必须要使用神器。一次买十包，一次买20包墨鱼仔，我怎么招得住你们？防线组织的不错，但还远远不够。妈的，你们买墨鱼仔买蟹只是因为这些东西好吃，并不是说妈的我完成什么跟我对赌好吗？这结果还有什么悬念？有坏任务呢？什么？你请讲。金指挥官，虫海很快就会将我们吞没，必须尽快建造地堡并训练更多的单位。一旦局面失控，可以用能量星星清空你的基地。充能很快，请不要犹豫。从来没犹豫过。SCV 就绪。请讲。有。你要给我 SCV 就绪。啊，是附属建筑。不管怎么说，先把这些东西都升起来吧。你的能量不足，我总感觉有点不太对。任务艰巨，妈的，这防守的点有点多啊！附属建筑，你吓死我了！就绪。附属建筑搭建完毕。防守点有点多，我开始。等一下，我要再哭了，等一下。好了，我回来了啊，我们继续。准备出动。啊。SCV 就绪。矿物储量不足。怎么感觉？怎么，长官？是长官。SCV 就绪。怎么说呢？基地遭到攻击。
物储量不足，基地遭到攻击。这里不能建造。好，那主要是空军是吧？准备出动 ，SCV 就绪。停。那我就坦克那个好了呀。想干什么占领啊？请讲。基地遭到攻击，你的部队升级完毕，神器的能量新星已充能完毕。有。附属建筑搭建完毕。好的 ，SCV 就绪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出发。但愿是好事。附属建筑。没问题。那么猛啊！任务艰巨啊！这里不能建造。我快坐不住了，请讲。矿物储量不足，那么快就好了。原来我还以为要多少。我这就去。SCV 就绪。基地遭到攻击，你的部队遭到矿物。弃船。准备出。基地遭到攻击。但愿是好事。升级完了。我还想。你就说什么时候吧。升级完毕。你要找茬吗，小子？来不及啊，感觉怎么感觉？我的情况紧急，有点紧啊。信号传入中，基地遭到攻击。小心，长官，我侦测到一支庞大的虫群空军正朝神器的方向飞去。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这种你妈的随便防。舰队行驶中。任务艰巨，矿物储量不足。收到，正在接近。等着你的命令呢。有坏消息，矿物储量不足。我快。什么？收到位置，正在接近。基地遭矿物储量不足。弃船。我们的 SCV 遭到攻击。我有点忙不过来啊。需要建造更多的补给站，紧随其后。这里不能建造，任务艰巨。信号传入中。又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。什么事儿？请讲。我喊战机还是机甲？弃船。不是，我有点忙不过来啊！现在我感觉我自己。遭到攻击，好，我这就去。不住了，矿物储量不足。没人可以不死。这不能死到很伤的。当然可以。你的部队遭到攻击，要找茬。矿基地遭到攻击，警报。侦测到十二级灵能波形，刀锋女王已进入。我厌倦了发号施令，是时候亲手送你一程了。收到位置，正在接近。你的部队遭到攻击，基地遭到攻击。
们追踪到大批虫群空军，正在朝你而去。你会后悔的。他在摆队，再加把劲儿。好难弄啊，这个局势。哇，那边防线已经快被扯回来了嘛，那边我的确没防好。虫群空军进入，他们就在你的后面，小心！遭到攻击。同意。我快坐不住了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基地，我们的基地又遭到攻击。到处都是虫子，长官。应该启用神器的新星冲击，这种都启用了，你妈的，这算个毛吗？这里不能见到，有什么指示？这里不找得很。指挥官，发现大批王虫正在朝你而去，组织防空火力。没农民了，快快快！请讲，任务艰巨的。基地遭到攻击，我们的死兵遭到攻击。我他妈头都一下来了，原来。我这就去。哎，我点错了。哦，是。哎呀 ！SCV 就去。嗨。妈了个腿，我点错了。侦测到十二级文明波形，刀锋女王回来了。我要让你们从这里消失。基地遭到矿物储量不足。矿物储量不足。你要给我什么指示？想个什么大名啊？到这儿了，小子。不行，给你的命令。长官，我们追踪到大批虫群空军，正在朝你而去。凯瑞根钻到地下去了，加油，弟兄们！信号传入。好烦呐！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。矿物储量不足。矿物储量不足。正为您接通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哦，是吗？基地遭到攻击。
基地遭到攻击。神器的能量星星已充能完毕。你陷入虫海了，快用神器星星冲击。那这就陷入虫海吧。升级完毕。升级完毕。你吓死我了！油满，出发！矿物储量不足。想把什么炸平？基地遭到攻击。不要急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！引擎呼啸，也向你问好。目标在哪儿？基地遭到攻击。准备出动！四面八方都是敌人，我已经有点。我有点忙不过来了。后悔踏上我的土地吧，蠢货！来了吗？整装待发。矿基地遭到攻击。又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，他又被击退了，保持阵线。这一波先守住，我觉得我很难受，我现在。妈的，气矿倒不是关键，现在关键是没钱，真的是穷啊！我靠，妈的，三个！警报，侦测到十级虫群空军又来了。该死！什么？这个什么东西啊？雷达上出现前所未有的最利威坦呢？他朝你过去了。正为您解释，怎么回事？庞大的敌人，我靠，那么猛！我靠！基地遭到攻击，基地遭到攻击，基地遭到攻击。妈的，还死不了啊，利维坦！算了。虫群空军长官，升级完毕，升级完毕。基地遭到攻击，这里不能建造。忙不过来了。
我们的 SO 已经走了。妈了个滚！侦测到十二级灵魂波形，暴风女王。啊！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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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嚯！你们的对手要比想象的强大万倍。妈的，我这种防守居然说挂就挂。他那个利威惨，基地遭到攻击。那利威惨太猛了，利威惨。遭到攻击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啊，大龙太牛逼了！基地遭到攻击。我靠，我已经被大龙海淹没了，你敢信？基地遭到攻击。哦。信号传入中。重来一盘，重来一盘，重来一盘。妈的，这个我围巾不够多啊，不过那个利威坦有点恶心，就是因为那个利威坦，所以我整盘都已经乱掉。如果没有那个利威坦的话，其实不会这样的。好，这里还可以，在我那个都没死。哎，我又你妈点错了。我现在感觉我那个有点傻。警报，侦测到十级虫群空军。该死！长官，雷达上出现前所未有的最强虫群生物信号，它朝你过去了。妈的，我知道了呀！我们的 SUV 遭到攻击。什么？我就是刚才那个傻逼傻子的利维坦吗？等着你的命令。我们的 SUV 遭到攻击。停下！基地遭到攻击。有序，正为您接通。基地遭到攻击，这里不能变道。我靠！附属建筑安矿基地遭到。能不能不要那么凶？基地遭到攻击。我靠！哎，你过来啊！信号传入中。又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。升级完毕，升级完毕。守住，守住！神器的能量星星已充满完毕。是，为战斗而舰队星星。侦测到十二级灵魂波形。妈的，我女王回来了。
蠢货，你们的对手要比想象的强大万倍。哎，干干干干干！我怎么打得赢呢？那个利威坦难道本来就不应该去打吗？那利威坦本来就不应该去打，打那个利威坦实在太伤了，我就在那边猥琐就好了，然后等这波哎呦喂，天哦！警报，侦测到十级虫群黑军。该死！长官，雷达上出现前所未有的最强虫群生物信号，它朝你过去了。基地遭到攻击，其后，你吓死我了！不是，等着，听从指目标在哪？基地遭到攻击，准备掠夺。基地遭到攻击。追踪到大批虫群空军正在朝你而去，没关系，我这盘能顶住，我强烈的预感，感觉我能顶住。基地遭到攻击，我能顶住。侦测到十二级灵能波形，刀锋女王回来了。来吧，刀锋女王。蠢货，你们的对手要比想象的强大万倍。妈的，我就不信这种对控制控我都你妈的弄不过你。什么？我
启动启动启动，现在使用神奇的星星正是时候，说的一点都没错、是啊，刀锋女王跑了，兄弟继续追击。妈，我把坦克架在那边，他就来这边，我靠，那么有智慧。长官，我们追踪到大批虫群空军，正在朝你而去。遭到攻击。系统。啊？什么事儿？我要顶不住了。我好艰难啊！妈的，谁跟我说？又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。不要过去，不要过去，不要过去。我很想坚持啊，坚持不住了呀！又一批虫群空军，长官。基地遭到攻击。哦，是吗？我要顶不住了。坚持不住了呀！基地遭到攻击，我们的司令遭到攻击。神器的能量星星已充满了。我靠！预测到十二级文明波形。妈的，九十六了，十多个手术。游戏该结束了，拥抱死亡吧。遭到攻击，矿物储量不足。基地遭到攻击，基地遭到攻击。啊！唉。我好不爽啊！真守不住，因为我的全部的部队都花到那个天空上去了，导致我其实地面部队没有什么部队的，全靠几个地堡。妈了个逼，老子跟你拼了！那个臀，好，
信号传入中。长官，我们追踪到大批虫群空军，正在朝你而去。守住！神器的能量即将达到顶峰，再坚持一下。妈的，后面怎么又来了？你下吧。大批虫群空军朝你去了，长官。妈，早点说，已经来了好吗？神器的能量清晰已充能完毕。你陷入虫海了，快用神器星星冲击！不行。还没到时候，我们的 SUV 遭到攻击。是，妈了个蛋的，那么这么。到十二级灵能波形，多线打得好呀！我只能说，游戏该结束了，拥抱死亡吧。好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行了 ，nice 啊！好的，我的情况紧急，基地还有谁？基地遭到攻击，神器能量已达到峰值，机会就在眼前，将军，干掉他！不容易啊，不容易，妈的，你们这帮，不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要支持去买墨鱼仔买香辣蟹都可以，只是不要因为我赢了才做，因为这种赢我觉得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妈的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难，真的。执行吧。
Tychus， 你干了什么？和恶魔做了笔交易，吉米，他死，我就自由了。妈的，为了女人只能出卖兄弟了呀！天诛地灭。真耻辱。妈的，泰克斯就这样挂了。Jim， 没事了，我在这里。好了，终于是结束了啊！自由之翼。其实我跟大家说，你们打战役真的没有必要，就没有必要去那个去看攻略，去网上搜攻略，因为你们做了这件事情之后，你们会缺少很多的乐趣的。你们搜了攻略之后，你们就知道该怎么打，这种就感觉就像机械式打完结束收工，就跟工作一样。我觉得没有必要，就像我一样，对吧？你们就不要，不用想知道后面会给你们发生什么情况，会有什么剧情，你们就这么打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在这里我还是要给虚空之翼做个广告啊，虚空之翼是11月10号就要开始了，然后我已经打过自由之翼和重新之心的两个版本了，也是希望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把这两个版本啊都去买一下，现在自由之翼加重新之心只要90块钱你就能够有这两个任务版了，真的蛮好玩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啊，算今天我再打一会儿吧，我先把那个直播断了。啊，不直播，我把那个录像断了，录像。好。哎，终于解脱了。我终于解脱了。哎呀。我终于解脱了，我想想看啊，现在去打虚空之翼嘛也不行，我看看我们俱乐部有没有激战，叫他们过来打个波三波五的，大家等一下啊。我看一下，你们不要急，我去群里面跳一下，看有没有人回应。好像没人回应啊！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那个，
我现在很麻烦，我如果要换虚空旨意吧，打我虚空旨意吧。我先断一下直播，我要挂个代理啊，我要挂个代理。我先挂下直播，马上回来，马上回来。